调瑞龙路，那我的名字要在瑞龙，我想我会积极的争取所有瑞龙路的选民对我的大力支持的哈。我想是一份巧合，我也许也注定我应该投入到这一块选区来做更多的努力啊，或者做市民的贡献。那上个礼拜的时候，其实跟市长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报告，希望能够辞官来参选。那市长也在上礼拜五来正式的同意，乐观其成，我来投入这样一个选战哦，来为前镇小港的市民服务哦，那来提供一个不一样的选择。那我想今天辞官的第一天哦，我想全力以赴哦，来，我想要请走所有的基层，包括拜会所有的前辈哦，甚至于也会跟志忠信宜再见面哦，再请托，希望能够整合出最有力量的一个人选来赢得这一场的胜利。那我们有11号要再次协调嘛？那上次的协调最大的争议。